嗨，大家好，我是 Gina， 又到了吉娜的手绘课的时间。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最近刚入手的一盒专家级色铅笔，就是来自德国的 Faber-Castell 灰博专家级油性色铅笔120色。灰博的色铅笔有非常多的系列，针对每个人的使用需求。我个人就是已经在开始教画，所以我选择的是专家级色铅笔。那当然还有适合学生使用，是适合小孩子使用，还有个别适合的对象，都可以按照你的需求、你的预算去填购。像是我之前介绍的各种色铅笔的一些特性，那当然Faber-Castell 它也有分油性色铅笔跟水性色铅笔。那我手中这盒呢是油性色铅笔，它们统称叫做 Polychromos。那如果是水性色铅笔，它叫做 Albrecht Duet， 类似这样的发音，我的德文很菜。接下来就是介绍 Faber-Castell 这个品牌，它是从1761年在德国诞生，那至今大概是259年的历史。色铅笔呢，它则是从1908年左右，那去年是满111周年。即使是专家级色铅笔，它也有分非常多的颜色。这盒是120色，还有60色、36色、24色，甚至到12色。接下来呢，会稍微列举一下 Faber-Castell 专家级油性色铅笔的一些特性，为什么我选择这项商品，就供大家参考。我个人之所以喜欢 Faber-Castell 专家级色铅笔，有一个原因，它的色铅笔的笔芯是比其他同等级品牌的色铅笔来得粗，它有3.8厘米，它的耐重性是4.7公斤，就是它比较耐化，也比较不易断裂。这是我觉得色铅笔很重要的一项特性。它在制作过程是使用特殊的 SV 制成技术，所以它的笔芯跟笔杆是完全粘合的，这样画起来也比较不会断裂。即使你摔到了，它也不容易整节断光光。这是我觉得色铅笔很需要的一个需求。那它的笔杆呢，采用无毒的涂漆，就是你用起来比较不会有健康上的顾虑。它的笔芯的矿粉的含量非常高，所以画起来非常饱和，也非常的鲜艳。再来就是它的笔身的颜色跟它的笔芯画出来的颜色是相符合的，可以很清楚的辨识你现在挑选的是什么颜色，这样子会节省你很多的时间。它的专家级色铅笔上面都有烫金的设计，我非常喜欢，握起来就很有感觉。我觉得它的叠色效果也非常的均匀，非常丰富，非常多层次。因为我个人是非常喜欢饱和效果的质感，那是我的风格，非常符合我的需求。那基本上呢，Faber-Castell 它的色铅笔是偏硬的，比较容易做出一些细节，例如毛发等等效果。这是我很需要它的一项特性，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偏硬的色铅笔，那也因为它的笔芯偏硬，所以它比较耐化，不会画一画好像你就要马上削铅笔。我觉得它比较不耗材，相对来讲也会比较节省。那它本身其实是可以混合不同的媒材的，如果你今天跟水性色铅笔搭配，它们都是可以交互使用，就看你今天作画的题材，然后你的需求是什么。Faber-Castell 有一项特性，就是它的色铅笔的色号，油性色铅笔跟它的水性色铅笔的色号是一致的，你可以很清楚的对照你今天使用的颜色是什么。那你也因为色号一致，比较方便去添购。如果你今天色铅笔用光了，你想要去买开架式的单支产品，那也会比较方便你去选择。更不用说就是它本身的色铅笔的质感非常的好，就是你打开之后它是有3层的设计，旁边也有制作提把，让你方便拿取。那我自己个人觉得呢，就是这盒色铅笔没有什么缺点。对我来说，大概就是它的油性色铅笔的设计是圆形的，就它笔杆是圆形的。我自己是比较喜欢6角形的设计，因为我觉得那握起来好像比较扎实、比较稳定。但是它的水性色铅笔就是6角形的设计。这是我觉得这项产品让我唯一有一点点小挑毛病的地方。
我从20几年前念复兴美工的时候就一直使用Faber-Castell 辉博的系列商品，它的学生等级的产品非常亲民，品质也非常的优良，是我非常喜欢它的主因。它的设计也非常的古典，一个品牌有250多年的历史，至今依旧屹立不摇，一定是有它许多的优点，才可以在全世界就是深受喜欢画画的人的喜爱。然后必须说的一点就是，在我选择他们的产品之前，我的确有比较过一些同等级、专家级的色铅笔的品牌，就是在这里一定要欧露一下，就是 Faber-Castell 他们的系列商品所使用的木头都是自己种的。哇！在巴西有一片是他们自己买下的树林，为了制造铅笔，努力种树造木。它所产的林木可以和二氧化碳中和，做出好的商品之余，还记得保护地球。然后根据它的英文官网上面显示他们的所有产品都不会用动物测试，然后原料呢也不会取自于动物，这是我觉得非常有良心的做法，也会觉得要用行动支持有良心的品牌。我觉得画画是非常有温度的一项兴趣、一项嗜好、一项专业。那如果你使用的是有良心的企业所制造的产品，我相信你所画出来的画作也会更有温度，也可以感动更多人。这是我非常支持Faber-Castell 产品的主因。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此为止希望能够对你有所帮助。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呢，请记得订阅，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每期的更新内容。也不要忘记到我的粉丝页吉娜吉普赛按赞。那如果你对特色服饰皮件有兴趣，你也可以到吉娜选物社团选购。我这身上的衣服就是我所卖的商品还有很重要就是吉娜的手绘课除了 YouTube 的频道，当然也有实体课程。那如果你对4月18号开课的色铅笔异国小吃系列课程，一共6堂课有兴趣，那欢迎到我的粉专私讯跟我报名。今天的吉娜的手绘课就到此为止，我们下次见，拜拜。